大家好，我是赵真明，今天我们来介绍历经卡拉 OK 的最后一页这本书，这是一本剧本书，我们邀请到詹杰作者跟我们在一起。好，感谢大家。那个今天我们要谈的事情，詹杰是一个响叮当的人物哈，年纪轻轻要笑脸叮当嘛，我自己也不晓得。可是你看他简介哦，那个台北艺术大学的硕士，那2017年是这个表演艺术，表演艺术就是两厅院的杂志的这个戏剧的年度戏剧的人物，然后是台北文学奖的剧本首奖，台湾文学奖剧本创作的经典奖啊，然后多次入围金钟奖的最佳编剧，那《刺猬男孩》也得到第49届金钟奖的这个最佳编剧，而且2018年你被亚洲文化协会 ACC 赞助到纽约。对，就是为了写这个，就是为了写这个，对，为了写这个去学音乐剧怎么弄这样。哦，是是是，所以就诞生了这一部的作品。但我觉得这部作品很特别的是，我觉得有几个关键字了哈。第一个关键字当然詹杰很厉害，第二个当然刺猬男孩长大海，我觉得这个其实是很 popular， 音响台都很多人也捧红了歌手，对，卢广仲、卢广仲、严正男，这两个都是因为以前没有那么有名啊。然后这本书其实讲卡拉 OK 啊，卡拉 OK 对于年轻人也许不是那么熟悉，对，因为他们知道的只是 KTV 哈、啊。对，听说您家有开过卡拉 OK？ 对，我妈妈就开卡拉 OK 的。所以再来一个关键词是基隆，对，你是基隆的孩子。我现在住在基隆，我每天往返基隆，每天往返基隆，对，不住遥远基隆。然后当然。这句音乐剧的主演之一是冯恰恰，对，也是个关键词。我们今天光谈这几个关键词就谈不完。先谈一谈，你为什么要写这部音乐剧？哦，因为我小时候，我妈妈就是开卡拉 OK 的。那个卡拉 OK 可能跟一般想象的卡拉 OK 比较不一样，它是那种老式卡拉 OK。那老式卡拉 OK 在基隆，它其实是早年是为了服务港口那些工人。那些工人以前因为很多闲暇时间，以前工人收入非常非常高，比公务员高了不止5倍以上。那他们很多的钱因为没地方花嘛，就去唱歌喝酒，从下午开始就开始排队，排到可能半夜啊凌晨啊，然后准备要唱歌这样。可那个小姐很拽，他们有点像日本的艺妓这样，是我就是客人来，我高兴我可以坐你台，我坐个5分钟或50分钟，我不高兴我一下就走了，很有尊严的。对，那你不能摸，你如果要摸我你就不行，你就要去。如果我有性的需求，我会去更旁边的铁路街。是，所以来这边其实有点像是网红之极，因为那个码头的工人的工作环境是比较复杂的。那他们家里的小孩、妻子啊，可能不明白这个环境的复杂，所以很多苦啊，比如老婆对狼照啦，然后儿子不乖啦，怎么样啊，离婚啊，他们很多心声都只能讲给这群小姐听，所以他们后来变成一个很好很好的朋友。是一种心理师，对，是一种疗愈的智商师，这样会喝酒的智商师，而且可能比你的亲人还更亲，对，因为很多心情、很多故事自己都在这里抒发。大家如果有现在到基隆，你会发现小巷子里面很多什么海克拉斯啊、海克拉斯有没有？杏花村啊、耶巴黎啦，那种都是属于台派的老式的卡拉 OK。还在吗？有些还在，但逐渐消失的很多。是，那进去发现里面真的很小，然后只有几张桌子而已。然后那个阿姨出来会公公暗暗的，阿姨就有点。年纪大概50岁以上，客人大概是50岁以上。嗯，所以你从小在卡拉 OK 混的？对，就是看到很多阿姨啊，因为我们妈妈做过很多工作，她后期主要都是以做卡拉 OK 为主。那你很会唱歌？我不太会唱，因为我不太会喝酒。我妈妈很会喝，我有几 DNA 里头应该有啊。我有几次就是还要去店里面把她带回来，因为她喝醉了这样子。是，所以其实你在纽约想到要写这个故事吗？我其实是为了要写音乐剧，然后申请这个驻村计划去纽约学，因为在台湾是为了这个故事去纽约。对，在台湾的音乐剧，我们都还是狮子王啊，是各种比较传统的奇幻的。可能我那时想说，哇，如果要写音乐剧怎么办呢？我就想说去看看那个原产地，就发现去哇，他们的技术啊，歌都进步很多。应该是这样问说，你为什么要想音乐剧？因为你在戏剧在编剧这部分其实已经很有功力，也很强，也得过奖，得过肯定。你为什么想要做一个音乐剧？因为音乐剧真的是一个。跟民众很贴近的，就是我很多戏我看不懂嘛，就是原本我看不懂，很多戏我看不懂，可是音乐剧我天天歌也很开心。比如说我们历经卡拉 OK 在演的时候，他大概是我从事舞台剧工作大概15年以来看过的长辈最多的，就是那种儿女会带爸爸妈妈来听，然后爸爸妈妈笑得好大声，因为捧恰恰就是他们儿时的回忆。是，然后那个歌，比如说《港都夜雨》一播下去，大家都有感觉，就是我们的妙妙妙，我那个年代啦，或是滴答滴啊这种。
可是我就觉得哇，难得有这个机会，是他促成了让儿女跟妈妈有一个好像共同的话语这样感觉。问题是这个有世代差异，你怎么有办法？我就是比较古代的人，我也不是什么很年轻的人。台语创作其实很难，而且听说你有几面 几首歌的歌词是你创作的。我们除了用一两首原创的以外，其他都是我写的。都是你写的。那我那时候很痛苦，在纽约就是每天在找那个台语的韵，因为在美国他们音乐剧的写法上已经有个系统，线上查询系统，我只要找我要压什么 音的结尾，就什么样的英文，什么就是那个用心的系统就可以帮你解决。他跑出上千个段你选，那我们没有，因为台语文在台湾的书写是一直没有很固定下来的。对，你就自己要做一个小词典，就是找那个韵脚，压一韵啊，压乌韵，压玉韵啊，就每天哇压到嘴都歪了，在纽约，在纽约，而且每天都在听那个江蕙的歌，沈文成的歌啊。但有些词真的是好有力，比如说我们去采访那个阿姨，也讲假小配胖，我说什么是假小配胖？一共模型也被安装的假小，那个小坏是男人的精液的意思。是，哇，这很道地，这四个字听下就哇，好猛哦，好猛，对，爽够啊，不是，就是其实很有力的，很有力。其实台语不管是文雅的或是比较有力的部分，其实都很精准。我觉得其实那个音都很精准，不晓得是因为开始有岁数了还是怎么样，越来越喜欢台语。而且演出现场那个爸爸妈妈都很知道那个梗怎么接，因为有一段梁山伯祝英台那个剧本书里面有，那就是那个年代他们的年轻的时候约会的电影啊，一刷再刷梁山伯祝英台。其实戏非常好看哈，而且其实就是我都有时候觉得说好像是不是本来没排好，就是不是没排好，就是说。就我的意思说，看的时候都觉得好像是即兴，有一部分是即兴。其实很多时候实际上是都是按着你的剧本来进行。那剧本在演的过程当中，一定会一改再改是吗？对，会因乐演员的不同。对，其实我们到演出前每天都还在调整，而且每天的演员状况不一样，音乐状况不一样，来宾状况不一样，都还有我戏部的微调。而且我们这次这本书里面收录了2019年12个结尾，每个结尾都是特别来宾，都不一样。对，所以买这本书就可以知道去年12个结尾到底长什么样子，是长什么样子。然后那个因为彭佳佳是主角之一嘛，其实我妈妈去看说哇，彭佳佳那也是加拜，她不晓得在演她，你知道？你演坏、欸，对。而且那时候她也说怎么办，要服装的展示，我就拿我妈衣服给他们看，我们就是中衣服。就是这种意思，我妈妈都会菜市场买那5000块打一折，变500块哦，那种蕾丝啊，怎么可能5000块？就是骗人的。可是以前就是这样卖啊，就是标准的一个道地的文化。那但我觉得彭佳佳还是真的是一个很棒的演员，哇，她是很拼的。她这个年纪在台上又唱又跳2小时，真的不是。而且穿着高跟鞋，对，然后汗的这样喷啊，还要贴那个肉啊，哦，特殊化妆化2个小时。但我还是必须要说，其实戏还是比较好看，不管是娱乐效果，不管是演员的演出，不管是那样灯光的效果。可是如果你看戏之前或者看戏之后回来看一看那个剧本书，我觉得因为它文字还是带给大家力量，就是有时候你戏也许一闪一过，像你刚刚说的戏嘛，可以谁在哦，对，你如果回来再看书的时候，你会停下来，也许你会想一想，那很多的语言，很多的文字的奥秘，其实在书里头可以看到。对剧本书，你有没有什么建议？凭你这种创作的天分，为什么？怎么样让剧本书让更多的读者，更多的喜爱？我觉得剧本书在台湾，就是它是一个产业，就是我们一直没办法，就是真的把这个戏做起来。因为国外的戏可能排一出戏，它可以演个好几年，狮子王，就纽约的，对，他可能演员一换了5、6批以上的，这个戏还一直在演。而那个时候，剧本书或者影像记录就是非常重要的文化资产，它记录了这个戏可能最初的样貌。然后它也成为，比如说后面人要看这个戏或研究这个戏或学这个戏的时候，它是一个很重要的文化记录保存。是，要非常谢谢詹杰，不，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。这个在您这么多创作的这个过程当中，然后我觉得，历经卡拉 OK 的最后一页真的很棒，它穿梭了过去跟现在。我有把这个书送给阿姨，他们好开心哦，真的哦，就是哎，这个这些都是你，是吧？就练够熟了，他们没有从来没有想过自己的故事可以变成舞台剧，可以变成书，可以变成书，可以藏在图书馆里头。因为他们一觉得是哎呀，买了我们这种物件没好讲了。可是其实很好看，然后书也很好看，剧也很好看。然后其实我觉得这个就是到底的台湾味。我到现在都觉得说，那卡拉 OK 的阿姨他们是真的见过基隆最好的时候，看过基隆慢慢的走向衰败，但是他们好多故事哦，但是他们就是很快被忘记了。所以很希望借着这个机会，能够再把这个故事带到其他地方去。
再次谢谢丹姐。好，谢谢你们。我们继续加油，让立新卡拉 OK 的最后一页永远永远一直下去。我们在新竹、台东和明年1月在台中各郡都有演出，欢迎大家来看。欢迎大家一起，谢谢，谢谢。